五花肉下锅，先把鱼处理一下，加点姜，加一个八角，再滴点桂皮，几片香叶，然后来点盐，再来点糖色，给它微微打滴点色在那儿，料酒、花椒，开火。就跟外头吃的那个薯条那么粗，就差不多。要得了。这样冷就对了。五花肉拿来切成坨坨，稍微切小一点。七成油温，猪肉条下锅，微微把泡散，好的哦。猪肉下锅，也给它挂一点，但是吃起来一点都不油腻。花椒下锅，姜蒜下锅，好香。土豆下锅，再来滴点海椒面儿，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增加海椒面的用量哈，和辣度。选辣点呢，你就有时候用朝天椒。加点盐，炒匀。白酒下锅，大葱下锅，来了，香辣。这道菜也叫香辣恩头肉，最后再来点芝麻，巴适的板。